边景三罹患口腔癌长达18年的时间，超过20次的大小手术，让他的容颜有所缺损，无法言语，也无法顺利的进食，仅靠着鼻胃管摄取每天所需的营养。然而，这样长期的抗癌人生之所以能够继续下去，都是因着妻子曾馨替与教会同伴的祷告，让他经历上帝奇妙的带领。在每次手术中，丁景三都能够有特别的恩典与神近距离的接触，而这些经历也让他更加喜乐地走在前往天堂的路上。朋友们，你好，欢迎来到今天的真情部落格。不晓得在大家的想象里头，你觉得天堂应该是什么样子？是有蓝天白云、青山绿水呢，还是有金碧辉煌的建筑物呢？不晓得，因为我们都没有去过天堂。不过今天来到现场的来宾，他有去过天堂，而且去过好几次。他是一个口腔癌的患者，今天来到现场跟我们分享一下他们夫妻之间共同经历过的这一个在抗癌的过程当中的点点滴滴，也要跟我们分享一下他所看到的天堂。欢迎丁景三以及曾馨替两位。好，你好，嘉璐你好。哦，景三哥，其实你坐在这边，大家看到你哦，应该就是一个奇迹了，对不对？哈，是，对，感谢主哈，因为景三哥其实大家看到他的面容，就跟一般人就很不一样，对不对？好，我们看到他以前没有生病时候的照片，其实改变很大。哇，这改变真的，我觉得对一般来说是一个很难去想象的事情。因为景三哥，你到现在总共开了几次刀啦？20次以上了，对不对？哈，那离癌的时间很长吗？大概几年的时间？18年了。离开时间18年了，所以到目前为止，我们可以知道景三哥现在就是讲话的部分也比较有困难哈。是，没有错。然后鼻子上这个是鼻胃管，去年出很大的一个手术之后，他等于是他整个下巴这边整个都切除掉了。嗯，对，所以他等于现在就没有办法从口腔进食这样子。那景三哥好像是说每一次手术，因为你20几次手术嘛，对不对？好像是在手术的过程当中有看到我刚才讲的天堂的景象嘛，对不对？神带他去看过很多不一样的地方。是是是是。那些地方是你在地上没有看过的。但我觉得重要的是那个心境。你去了那些地方，你的心会很平静。所以等一下我们就听景三哥来讲，因为你看了好几次哦，可能每一次的感受跟经验都不一样。不过以前景三哥家里头小的时候是一个什么样的背景啊？因为他其实就是在一个云林的乡下长大的孩子，其实就是很传统的信仰的背景。那我来说的话，我是可以算是第三代的基督徒吧，但是因为我母亲就后来就是等于说也比较没有带我们去教会，所以我知道这个信仰，但是其实并没有很深的连结。那两位是怎么样认识的呢？认识的情况其实也很单纯，就是我在打工的时候，然后我们的那个公司有一个同事吧，好像也是云林人，好像是因为他的关系，然后就认识到，对同乡就这样子认识，就介绍你们认识。对，虽然我们的背景差蛮远的，但是我觉得那时候好像有一个共同的方向，就是我们都很喜欢赚钱，赚钱，对，又是属于那种抢钱夫妻嘛，还是什么？就是反正就是有这个共同的想法就对了。那因为他自己从南部上来嘛，所以他也是处于那种很愿意，打拼很努力，然后实干的，然后对我也很好，所以大概就是这样子的想法蛮接近的，就走在一起了。这样子，所以刚开始认识都是做些什么工作啊？花很多时间在工作上哈。如果他一开始其实他们家就是云林，其实大部分都是务农的嘛。是。那后来他就是改成那个鹅肉的，做这些批发。他就在做这个批发的过程中，就认识很多餐厅啊什么东西的。结果后来有一个餐厅的老板，他做得很辛苦，他不想做，他想说，做餐厅是收现金的，蛮不错的，所以他就跟那个老板就说：“那你就不要做，就我顶下来，我来接手来做。”就是后来这样就做成改成做餐饮这样。不过在这个过程当中，
是因为太忙了吗？因为做餐厅真的很辛苦了，是因为太忙太辛苦，身体承受一些压力，才开始发现说有一些不大舒服的症状吗？其实他后来跟我分享的情况就是，他那时候因为我们那个南港那时候才刚刚在起步发展，所以那时候那边有很多的工程，所以有很多工地啊，然后有很多客人会来我们店里用餐啊。那他为了就跟他们交际，他本来就会抽烟，是，那又想要跟这些客人拉近一些距离，喝点酒，然后有吃一点槟榔，对，想要说跟这些客人可以拉近一些距离感，就是玩弄，对，类似这种感觉，所以我觉得可能这样的情况再加上压力，才会造成他身体很快就生病了，很快啊，对对，大概没有一两年之内就生病了，等于餐厅做稳定了大概一两年就生病了，对，哇，刚开始是觉得怎么样的不舒服？他就常常发现嘴巴里面有那个白白的情况，然后有溃疡，很久都没有好这样。然后他就自己去看医生这样。那先生姐，你第一次知道这个消息，先生在一个什么样的状态之下跟你说的？他跟我讲的时候，其实我真的是蛮吓到的这样子，就觉得说这种事情怎么会发生在我身上，而且才结婚一年多，很年轻，对不对？对，还很年轻的状况，所以我听到他跟我讲的时候，我真的是有点眼睛对对，眼睛一片黑暗，不晓得怎么回事那样子，然后甚至感觉哦，好想说怎么会发生这种事呢？我真的差点就很想说去跳楼算了，怎么会这样？对，就是非常的惊讶啦。那时候就很快的就到台大医院去看诊，我们那时候就是很完全没有概念，我们甚至不知道看什么科，因为我们没有口腔外科，对对对，类似。所以我们后来就在台大，然后很幸运的有那个主任愿意帮他开刀，就很顺利，大概住了两个多月吧。开刀，然后住了两个多月才回来，这样住两个多月回来，对。那是因为景山哥这个有癌症的消息带回来家里给你的时候，你才突然想到你有信仰这件事情吗？我不晓得，就是我觉得有一个声音好像在对我说，就是只有耶稣可以救你，不仅救我，还可以救我的先生。我就找了我们家附近的一个教会，那也很感谢神，就是刚好我们那个教会在我们社区也有一个小组。我虽然不认识这些，不跟这些人很熟嘛，哈，然后我就自己莫名其妙就找一个教会就去，然后就到了这个小组，也跟他不认识，可是他们竟然为他进食祷告，我就很感受到那份爱。那我也是常常为他祷告。那有一次在祷告的过程中，有一天好像不晓得我在看报纸吧，然后就好像有一个心里有一个感动，一个声音说叫我看电视。那时候就正好在 Good TV， 然后那时候是播《七百俱乐部》。那然后我想说，哎，那个主持人正在电视机前面为观众祷告，我想说，哎，是不是神要对我说什么话、啊、这样子？然后这个感觉是同步在进行的，我心里就一个想法说。主要如果你是要对我说话，就让这个主持人说出来。然后我就听那个主持人说，我现在为电视机前面癌症的病患来祷告。然后我想说这也太神了吧。然后我想说老外可能得口腔癌的不多，所以我说神啊，你如果让他说，皮肤癌，然后说是左边，那时候他发病一开始是左边，说左边这个位置的话，我就相信说。是你要给我的应许是要医治他，就在我这样同时讲这句话的时候，就是同时的回应，那个主持人就把手伸出来，然后就摸着他的左脸颊说，我现在要为这个位置皮肤癌的观众来祷告。然后其实他后来讲什么我已经不知道了，因为光是他这样的回应你都已经对，我已经呆掉了，对，太惊讶了，所以他后来讲什么我真的不知道了。我当然有跟他分享嘛，对对对，但是他就觉得听听就算了，没有任何感觉，那你也不觉得这对你来说重要，这样子就是应该不相信，不想
还是要靠自己，还是要靠自己。所以听太太讲，就是真的完全没有感觉。她第一次有感觉，就是在开刀的时候，对不对？那时候是复发吗？那一次还不是复发，因为他等于是开很多刀，里面就会很多疤痕嘛，粘黏，所以他希望等于说可以开刀让他的这个开口可以吃东西会比较方便一些，是是是。然后就是在那个过程中，他有看到一个，就是神第一次给他看到天堂的意象，看到有听到，他在背后有听到一个很温柔的声音。他说我是主耶稣，他看到一个牌子，他那个牌子上面就写主耶稣三个字，那个牌子的周围都镶满了宝石，这样子，镶满了宝石。然后他就看到青草地还有溪流这样子，他看到一只羊在树荫底下休息，这样子，非常的悠闲。他就看到四个天使，他就带天使就带他飞起来，就到处东张西望，很好奇这样子。那个美景就是真的是跟你在地上看到的不一样，很难去形容这样子，对。那是第一次上天堂看到，对，第一次跟主耶稣的第一次的接触这样子，对。因为他醒来之后，开刀麻醉醒来之后，他就以为他自己是在做梦，对，对，所以他就也就放在心里，没有立刻跟人家讲，然后他也没有，当然也没有信耶稣，因为他认为他自己是在做梦。可是到底是不是在做梦呢？你怎么知道那不是在做梦？是因为后来又有第二次的开刀，那次是真正的癌症复发。然后他又看到相同的意象，那时候我们就真的知道说，这个是主耶稣，不是做梦。然后我们后来也去问医生啊，然后去人家还说跟我们说，那个麻醉不会什么做梦，因为他是要让你的脑波在一个停止的状态。如果你是做梦，如果被吓醒或者是什么做噩梦的话，对对对，会很危险开刀，所以开刀是几乎是不太可能会有做梦。然后我们才很确定，然后才去确认说，真的这两次都是神给的意象。我是什么样的状况？第二次开刀啊？他的癌症又复发了。复发的时候，他就是在麻醉的过程看到一模一样的景象。就很像电影的那种续集那样，继续接着这样子。像上下集一样这样子。他这次才知道真的主耶稣来找他了这样子，对。他这一次才真的相信有神了。第二次他后来看到这就是开完刀也是进入加护病房。那在加护病房的时候他就醒了时候，我就跟他聊天嘛，我说主耶稣这次有没有来找你？对，然后他就竟然跟我点头，因为他不能讲话，他都插着管子不能讲话，但是他就跟我点头。那我真的是吓一大跳，我说还真的有这种事情。然后我就随即我就立刻问他，我说那你愿不愿意受洗这样子？他就跟我点点头。所以第二天我就请教会的传道就到加护病房来帮他施洗，这样是在加护病房施洗的啊？对。哇、可是那次开刀已经是又复发再开刀，就像你刚才讲的癌症其实最担心是复发状况。对对对。我相信欣姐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一定常常也为先生祷告，不只是为他进教会为他身体祷告。对。你有特别领受说神会医治他吗？尤其在这么多的这种看到上天堂的景象之后。一开始我看到那个700俱乐部那个经历那样子的，我自己感觉到这是神与神对话了，对，我那时候是很充满信心嘛。那然后后来他复发之后，我自己心里的感动就觉得说，可能神真的因为他实在太忙碌了，他如果没有停下来的话，要让他回到教会，要信耶稣实在是蛮难的。所以我那时候当他复发的时候，我自己的感觉，我觉得说，可能是神要把他叫回来，所以让他再一次的管教他，让他知道说他必须谦卑下来这样子。所以后来在
等他看到这两次天堂意象的时候，我就觉得说，神已经做成啦，已经、对他已经受洗了，然后又看到天堂这么棒的意象，这么美的应许，我觉得说神已经医治了，对，已经医治了，这个工作已经做完了，这样子，是，所以我们其实是很有信心，在那个时候很有信心。后来做完化疗，因为开完刀之后，医生就建议要做化疗。然后我们做完化疗之后，没有多久就立刻又复发。天父就跟他说：“我现在手里抱的婴儿就是你。”对。他就问天父：“我要回去了吗？”对，他就说：“我什么时候会来到这里？”这样子。天父笑一笑。希望说，你这一段话，你的想吃的，不要为了难过，要为了开心。人是神的孩子，人是喜乐的，人是坚强的。神给我们自己的后盾，人是再软弱的。在看来百般难受的病痛中，丁景三仍有超然的喜乐，甚至时常安慰家人朋友。特别在重大手术之前所录下的一席话里，满满都是感恩，而这样的生命也让周围的人啧啧称奇。我想最大的改变，它就是我们看到的哦。我想景三弟兄他心中充满了那个胜过世界苦难的平安，所以他从来不担心病情，甚至他一次一次的手术经历，到包括颜容方面的一些改变。其实他吃东西说话不方便，可是他心里面非常非常喜乐，所以常有机会就借着他把这个心中的平安可以跟他周围的人去分享。那甚至他即使再次经历手术，他在病房也常常知道去关心周围的病患，但是在住院当中，在手术前他带着我们就去为病患祷告。我去探望他的时候，我常常讲在病痛当中人会有一些的担心自己可能面容上会憔悴啊，那不想让这个憔悴的面容给人看到。可景三不会，他就说：“婷船长，来，我们来照相自拍。”他真的是完全的能够在主里面接纳他自己现在的开完刀后的样子，而且是那么的喜乐。我们都跟他一起自拍，所以他让我们看到有神的生命就真的是不一样了。即便丁景三对未来充满信心，却还是要面对癌症复发的消息。在前途多舛的命运中，唯有上帝成为他们继续走下去的依靠。原来都完全不相信基督信仰的丁景三呢，后来是接连两次有了这种去天堂游历的经历之后，他是在加护病房受洗的。受洗之后心里头会感觉不大一样吗？他感觉他心里头有神了，神已经把他的心给换过来了，就是很喜乐，就很喜乐，很有信心，很有信心。虽然说很喜乐，很有信心，可是刚才太太有在说，其实受洗之后病情并没有好转。对，做完化疗大概。就是做完化疗大概一个疗程嘛，做完大概一个月左右就复发了。这么快？对，真的是出乎我们意料之外，开了20个小时。我的老天爷，医生辛苦了哎。对，医生一出来看到我们的时候，他就说这是一个爆肝的手术。然后那一次20个小时的手术，好像景三哥也有看到一些什么，对不对？他有一开始先看到很多只用石头做的石狮子，对，有一只跑到他的旁边，然后好像叫他要跟着他的感觉，所以他就跟着那个狮子，然后那狮子一下子就把他带到好像外太空的一个地方这样子，对。他看到一个非常高大的身影，大概有3层楼这么高，他看着那个身影，那个身影就对他说：“我是主耶稣。”
他的心情就很平静，然后他说那时候他有跟我讲说，那个声音就跟他前两次听到的声音是一模一样的，一模一样的声音。对，然后就他就从好像拿出一个瓶子出来，打开，他就手很快就到他的头顶上，然后就是滴了两滴的那个油，对。那个两滴的油全身都已经湿透，然后到了第三滴油的时候甚至都满出来，然后到地上，他印象很深刻，他看到那个石狮子的脚都还这样抽动一下，那样子就觉得连石狮子的脚都沾到那个油。醒来就看到我就在加护病房了，这样子。对，感觉醒来之后嘞，心里头的感受，他很激动，很激动，然后就有立刻就有跟你分享吗？没有，他那时候都是气切嘛，插着管，他都不能，也是后来才跟我说的这样。后来他跟你转述了他看到的这个用油膏了他，膏了他的头，全身都，你那时候的感受是什么？我真的是很不敢相信。然后我就马上想到雅各书的5:15医治的部分，医治的部分，所以我说我们已经拿到应许，这个是神已经医治你了，这样子完全的医治。而且那个就像我们回想，就是像那个诗篇23说，你看你从第一二个意象有青草地，有溪水，然后有羊，然后又神又油膏你的头，说这就是诗篇23满意，这样子又膏到满出来。对，我说这完全已经神已经做成，已经应许都完全给你了，这样都没有问题。所以我们真的是很喜乐，很喜乐，而且是满怀信心，非常感谢神。结果没有想到，没有想到，大概一年之后又复发了。一年之后又复发了哈。对，这次是复发在哪一个部位？嘴角，就是从里面就复发到外面。对，就是长在这个嘴角的外面这样子。锦上哥，你自己的心情呢？还平安吗？还是平安。他就是神在里面，他一直很有信心，他不会去动摇啦。可是对你来说呢，你已经好几次觉得神要医治了，对对对，我们又看到了这个，看到那个，神要医治，复发啊，神要医治了，复发，这样子。我是有点气我自己，觉得说我到底信主这么久，怎么这么不了解我们神的心意，他的作为是什么？我是有一点觉得我自己，到底是对自己有一点怀疑啦，应该是怎么讲？对，不过这次复发跟之前最不一样的，应该就是因为它从里面长到外面了，对不对？对，它这是在嘴角，所以这一次如果动手术的话，其实就是一个整个外貌上都会有改变，对，外貌上会有比较大的变化，对。有心理准备吗？在手术之前，他已经把自己交给神了，所以外表他不会去介意这个事情。那这一次手术又看到了什么吗？有。有，就是一直带着他的那个四个天使又出现了。带他去一个很漂亮的花园玩，他就很像小孩子一样玩得非常非常的开心，直到他听到那个天使说来不及了，来不及了，要赶快回去了，是不是？对对对，他醒来然后才就在加护病房这样子，对，就才醒过来这样子。有一种不想要回来的感觉吗？有哦，很开心，很开心，因为他这次真的是很奇妙，就是他还是持续被那个喜乐一直充满那样子，是，所以他跟我说，他在加护病房大概前3天吧，就是还是一直在那个喜乐里面，他感觉自己是飘在半空中，然后那个病床是浮起来的感觉，他都叫我不要来啊。
为什么？因为他说会影响他跟神之间的那个交通那样子的那个感觉，我会来打断他那样子，所以他都叫我不要来那样子。他那时候还叫我开完刀的时候，他叫我拿镜子给他看，是是，我就有点怕怕的，觉得说，哎，他会不会难过？但是我看他真的是笑得好开心哦，你看他笑得很开心，虽然他。插的管什么，但是他的那个笑就真的是你看得出来他是，对，我他就叫我帮他拍照，然后就是寄给大家那样跟大家报平安。后来他跟我分享，就是他很清楚的知道，就是神看他跟人看他是不一样的，他是真正是在乎神的眼光，所以他对于他的这些容貌啦，他不会去介意。嗯嗯，对。你自己在旁边看到先生，明明就是已经容貌就已经缺损了哈，对，但是还这么开心，你会不会有一种你自己的感受，会有一种很难理解的感觉？确实是很难理解，他一直。鼓励我要我开心这样子，对对，不要去忧愁啊，什么都是他来鼓励我们，然后鼓励医生，都是他说他每次生病以来，他反而都要来安慰我们这样子。嗯嗯，其实他中间又一直复发，又开了很多次手术，那好不容易我们做完了整个治疗，有一个小小的空档，我们可以全家去旅游这样子。那然后在旅游的过程当中，他开刀的那个位置又有东西，好像组织液那样跑出来，又有点那个溃烂的状况，所以我们就回来台北之后，我们就赶快去医院去报到那样子，然后也切片，然后就是又肿了，又肿，又复发了这样子。对，这次又听到又复发，那个心情的感受又是如何？很像大卫在看到歌利亚的那个状况，因为他这次的肿瘤就是，长在外面，所以说你可以就是直接就看，以前都是比如说里面的，你眼不见为净嘛，哈，那他这次的肿瘤就是在表皮，所以他是往外去长的。医生说这个扩散的太严重了，这个没有办法开这样子，因为他这个蔓延在下巴跟脖子嘛，所以他说这边有那个颈动脉，还有什么大动脉都在这边，非常的危险。因为你要清癌细胞的时候，对，就是会死掉，会死在手术台。那医生也对我们很好嘛，他当然不希望发生这种事在手术台上，所以他原本一直不愿意开，对，但是就是他非常的坚决坚持一定要开。他说开刀死掉也没关系，你不用负责，你不用担心，就是不会怪医生，不会怪医生的，对，因为他知道神一定会帮他的，这样是是是，也是大刀哦，对，非常也是非常，真的很大，破医院的记录了。破医院的记录是怎么样破记录？因为他的那个缺损的范围实在是太大了，这样子，然后要补，对，要补，然后那个整形外科说只有肚皮的肉可以补了。大概肚脐以上很上的，然后到肚脐以下就是取了一最大块的肉、最大面积的，对，大概30公分左右吧，反正就尽可能才把他这张脸补起来这样。就是目前的状态。对，目前的状态。对，哇，工程浩大哎，工程浩大。有又看到什么了吗？有。他本来是在一个很漆黑的一个空间里面，是，忽然有一只手，一把就把他从那个漆黑的空间拉出来，然后就非常的光亮，他就在加护病房醒过来。可是那一次真的，原来补的是整个下巴都补起来的，对不 对？不过我们现在看还是有一半是缺损，缺损的，对，因为因为情况就是当他补完，他全部补完之后，右边这个地方，因为它的血管是从右边这边接上去，所以右边这边是血液供应是没有问题。是，可是到了左后方的时候，就是血液就跑不过去了那样子。所以大概隔了一个礼拜左右，就是其实大概一两天吧，那个下巴马上就黑掉了，黑掉。对，因为没有血液嘛，就坏死了。那医生就很害怕说，你如果不管他处理，你会一直感染到前面，那前面如果也烂掉，那就完全白忙一场，
所以大概隔了一个礼拜就做清创手术，把那个坏死的肉把它全部把它清除掉。嗯，很痛，听起来不会。有神他就很喜乐。他开刀他都不感觉痛这样子，而且这几次的那个他总共做了四次的清创手术嘛，神四次都有来，然后都有来帮助他，因为每隔一个礼拜就要清创，因为他的那个细菌会一直感染，所以医生就是一个礼拜清创一次。那第二次清创的时候，他就是看到三个大的光晕，然后那个光晕就有声音出来，他说我是圣父、圣子、圣灵，然后这三个光晕就后来就合而为一，然后他就好像被吸住一样，这样一溜烟咻就到天上去了那样子，然后就看到银河，非常漂亮的那个银河，很漂亮。到了那个护理师把他摇醒的时候，他才醒过来，他就吐了一大堆东西那样子。那护理师说你应该是麻药后遗症那样，你醒过来。其实他从来都没有这样，所以我们就后来就讨论说应该是飞太久了，头晕了。对，然后第三次清创的时候，就是他看到一个很美丽的房子，然后他看到我们两个孩子，就是我们四个人在玩得很开心，然后他都看上去都很健康那样子，大概30岁左右的样子吧。然后忽然就有天父有一个声音就过来说，来，对，跟他说你来，这是我送给你的房子，你进来看看。哇，好好哦，有人送房子给你。对，他就走进去，他就看到有一个十字架在高高的挂在正中央。我们后来就也是就像刚刚主持人这样分享，我说真的，他就讲说有不用自己花钱，有人送房子，有爸爸送房子，对，天上的爸爸送房子，很棒，感觉很好。那第四次清创的时候，就是神再一次又是带他去银河系玩。他说速度很快很快，他很怕，他就紧紧的抓着天父的那个脚，很怕被甩掉那样子。然后他感受到天父再一次跟他说要喜乐，要有信心这样子。然后最后就又动了两次的植皮手术，大概住了71天才回家。那在那之后，现在癌细胞的控制状况呢？后来就是2016年的四月。四月的时候，他去照那个正子，正子因为要追踪嘛，然后他照正子之后，那个报告很不理想，就是好几个地方都已经有蔓延扩散开来，然后包括那个胸骨也有被侵犯，所以医生就说，他说真的没办法开了，这次真的没有办法帮你了，这样子，你只能去看看做化疗或者是放疗，看有没有机会这样。那一次又这么多地方这样子的癌细胞这样的扩散，又没办法开刀，神有给你什么样的安慰或鼓励吗？就是有一天他在家里，然后有点半梦半醒的状态吧，然后他就看到一个异象，就是天父抱着一个婴儿，然后旁边有两个天使。他们就一直走，好像走很远这样子，好像是来到天父的家。然后天父就跟他说，我现在手里抱的婴儿就是你。他就问天父，我要回去了吗？对，他就说我什么时候会来到这里这样子。天父笑一笑，他后来看完这个意象，他自己的感觉说，天父这样笑笑的意思应该没有这么快，他的心就稳定下来，这样觉得，他很笃定，这样觉得说，他应该是不会这么快的回去，这样子。虽然添加是很棒的，这样子，但是没有办法再开刀了，只能够用化疗、口服药、对对化疗。状况确实有比较好一点嘛，现在。其实我们当初要吃药的时候也其实。
并没有抱着很大的信心，因为其实我们所有医学可以做的都已经做完了嘛。那其实做化疗也做过很多次，那其实口服的这个东西就是跟以前打针的都差不多，其实成分反而，而且口服的其实剂量是更轻的。可是很奇妙，吃下去现在从去年的五月多开始吃吧，然后吃到现在，他摸身上好几个肿块的地方都有很明显的缩小。哦，对，所以觉得很奇妙，真的是神真的是用他的手在托住他。所以你还是要常常回诊，对不对？好，回去看一下状况。对，就是他要回诊去追踪那样子，然后对要去拿药啊什么的。医生怎么跟你说？看到医生应该觉得我怎么手上有一个这么神奇的病人，有没有那种感觉？医生看到他都觉得说，不太不可思议了，因为其实从他的片子正子的报告来看，他应该已经要挂了吧？对，他竟然现在还活着，然后还这样子去看他们，所以医生常常就叫他说：“哎，你看完整之后，就说你帮我去探访哪一个病人，这样子去鼓励他们，这样子。”对，就是当神给我们应许，或是神给我们的一些话，或者是我们在认为我们所得到的那个感动，可是环境却给我们一个相反的答案。对对，那我们如何被打倒却不那个不被困住？亲爱的天父。我为今天能够听到你荣耀见证的每一位朋友，我献上感谢，因为你赐下的盼望是如此的真实，让我今天能够站在这里，见证你的慈爱和全能。癌症的状况仍然未明，但丁景三将活下去的每一天都当作恩典，并把这些时间都用在传福音的事上，在医院里探访病友，或是在各教会里做见证，成为他生命中最重要的事。他深知自己的生命与经历有极重要的目的，就是将天国的好消息说给更多人听。他把看死亡就好像回到自己家一样，有时候你会觉得他也许他去了这个地方，然后他知道将来他就是回到这个家，所以他把死亡看的是一件很轻的事，他只是一个转换的过程而已。丁弟兄这件事情是让我们跳脱什么，就是你在人世间求的是疾病痊愈，对，但是然后呢，人终究还是会死啊，对不对？那死后到哪边去才是最重要的？因为看到景山哥的那个生命，就是真的就是被震撼，就是他真的是一个活着，就是即使事情不如我的意，即使事情没有照着我想要的时间点，没有照着我想要的方法，神没有照着大家所祷告的期待来医治我，但是我能够说，神你仍然是那位良善的天父。我觉得这不是每个人都能够做得到的。因为景山他生病了以后，教会弟兄姊妹也有陆陆续续去探望他，那探望的时候长说是安慰景山，可是都从景山那边得到了激励。就像我刚刚讲的，我自己想说，景山马上要开刀了，明天就要开刀了，那个会不会紧张啊？都交给神了，都由神决定啊。所以他每一次都是告诉我们，都交给神了，活着的每一天都是恩典。因为若是没有神的保守，我都不晓得已经死了到哪里去了。所以他在这样的一个里面，所以弟兄姊妹探望他，通常都是被他激励。所以我觉得景山他在他的生活当中，在他现在的这个侍奉当中，都为主做了很美很美的见证。上帝让丁景山有过好多好多非常特殊的看见，这样的经历哦，他现在就觉得说很有这个需要，要跟大家来分享，好让大家都可以得到同样的帮助。所以其实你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应该自己的感受是特别多的。我碰过很多癌症病人，其实我觉得那最难受的，确实就是在我很努力去抗癌，我很努力我都做了，然后又复发，
我又做又复发，那每一次的复发其实都是很大的打击，到最后变成人整个人意志都消沉下来了。可是景山哥今天看不出来那种消沉感觉，一点都没有哦，就很特别。那因为这样的经历，不晓得您自己的领受是觉得神为什么要给你们像这样的经历过程？其实这也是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一个信心的旅程，非常大。对，我觉得就是好像我们。常常读圣经，在圣经里面有很多信心的伟人，对，那我们觉得那个好像离我们很遥远，对，但是其实有的时候我们的生命就是面对这样子的很像的挑战，如同我们刚刚听到他的丁尼山的这个见证，就是当神给我们应许或是神给我们的一些话，或者是我们在我们认为我们所得到的那个感动，可是环境却给我们一个相反的答案。对对，那我们如何被打倒却不那个不被困住，还是要继续的往前来走，而且坚定的相信。所以我觉得也是透过丁景山，让我知道他给我很多信心，他给你很多信心。对，因为就是像我刚刚分享的，我会软弱嘛，对，我会怀疑说，我到底我的领受是对的还是错的，到底是怎么回事这样子。所以，丁尼山就是一直希望告诉大家，就是一定要有那个信心。你们原来很多的安全感是建立在。必须要有很好的经济条件上，可是我们刚刚其实都在聊你们生病这个抗癌的路程，可在这个路程当中一定也很花钱嘛，对不对？工作没有办法做了，孩子还是要养啊，车子房子生活所需还是要支应啊，医药费用是，对，你们有在这方面有一些不一样的领受吗？我觉得这个就是也是神给我们的一个功课，就是要完全的相信。所以有过经济匮乏的时候？也还真的没有，也还真的没有。对，我觉得说，就是我觉得就是以前我们一直会觉得说不够不够不够，其实这个不够是来自于你自己心里的不安全感。对，所以当你相信神会，你的焦点跟你的重心是转向神的时候，你就不会发现说你不够了。其实都是够的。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也是一个操练，然后神也是透过这样子让我们学习，就是全然的相信他，相信他不是相信某一个部分，而是全然的相信。然后你们也都把这样子看到一些很特殊的景象，就像我们现场今天带来的这些是油画嘛，对不对？是，对，是怎么样去找人帮你们画出来的吗？非常的奇妙。又是神的一个神迹。对，因为其实陆陆续续他的见证，很多人都鼓励我们要出书，要跟大家分享。那因为去年他就是开了这个大道回来之后，已经不太能够说话了嘛。那我就那时候就在思想说，哎，神这样子的话，那他丁景山有这么多的恩典，有看到这么多的意向，这么多的这个领受，那要怎么去跟人家分享呢？对，所以我们那时候就觉得说应该时间到了，不可以再拖。可是我就是卡在一个问题，因为我觉得文字的东西很难去表达这些天上的奥秘。对对，那我一直觉得说，如果有能够用绘画来呈现的话，这样子才能把神的荣耀完全的彰显出来。可是我要去哪里找一个这样的人呢？就是说，我不希望掺杂任何人的部分，因为如果是透过我的转述去转述说，丁景山看到什么样的意象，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有人的成分在里面。所以我就跟神祷告，我们希望说有一个这样的人，可以完全从神那里来领受有这样子的恩赐，然后可以来帮助我们。完成这样的一个见证。所以在我们跟神祷告没有多久之后，这个人就出现了，这个人就出现了，这样子。而且他也透过很多的祷告，非常小心翼翼的去求证。景山哥，你第一次看到他画出来这些油画，你的感觉是有没有觉得很惊讶？跟你所看到的是一样，一模一样，
一模一样，完全是真的是从神而来的。感谢神。经历这个过程哦，外人看起来很不容易哦，可是我觉得锦山哥真的感觉起来就是好像很泰然，然后也很就是平静安稳，也很喜乐。我甚至会有一种感觉，我好像如果今天问说你们对于死亡这件事情会不会觉得害怕，我甚至觉得这个问题好像都不需要问。天堂是很棒的，因为你去过了。对，但是神让他留在地上是有他的工作要做的，要把这个天堂的好消息要告诉更多人。所以有没有最后的分享？最后一点时间。嗯哼。我现在没有办法吃东西，也没有办法说话，还要忍受别人异样的眼光。但是这些跟天堂的喜乐和荣耀相比，就真的是比不上的，都不算什么。神让我们就是说要盼望天堂的永恒，这样子，对。但是你也要相信，他是顾念我们在地上的软弱。嗯。神给的恩典是够用的。嗯，感谢神，神给的恩典够用。嗯，我觉得好棒。哇，那做家属的哈，太太自己看着先生这一路走来，你从旁边想要试图去了解哦，可能有的时候也不一定那么全然的知道，因为毕竟你不是当事人哦。是，可是你陪他走过这个路，我觉得对你来说也是一个信仰上很大的看见跟调整。是，嗯，对。看到家属在生病的时候，你是很难过。可是有时候神真的是告诉我们说，这些不是你要背的，就是还是有一个，对，要把心打开，然后要有一个界限。对，因为你如果没有一个界限的话，你什么忙都帮不上，但是你在旁边干着急。但是神其实这不是神的心意。神就是要让你做好你自己该做的本分就好了，然后放心把你的家人，你亲爱的家人交给神，因为神比你还爱他，比你还顾念他。我觉得真是一个太美好的见证，今天来到现场跟我们做分享。我觉得重点也不光完全是你看到了那些什么，而是在你看到之后那个很强烈的平安，就像你这样形容的，整个心都换了一样的那个感觉。是，我觉得那是让人最感动的。你怎么样都很难去想象说一个面容这么缺损的人，他却有这么大的喜乐，而那个喜乐才是真的美丽跟漂亮。非常谢谢两位的分享，谢谢。神迹对许多人来说是生命当中一次特别的经历，但是对基督徒而言，神迹则是上帝在我们一生当中工作的痕迹。在今天我们听见景三和新地生命的故事，我们或许心里面会想，诶，说好的医治在哪里？弟兄姐妹，医治就在整个分享的过程中，我们看到上帝恩典的工作。对很多人来说，医治一直停留在身体的部分，而今天我们看到的见证是那个透过一次又一次超过20次以上的手术化疗的过程，整个癌症治疗的过程充满了痛苦，可是却在这一对夫妻的生命里面，我们看到一个远远比疾病跟痛苦更大的事情，这件事情是喜乐，是感恩。你觉得怎么可能？如果没有上帝的工作，这一切都不可能。还记得圣经里面曾经提过有10个大麻风，他们生命遇到了很大的困难，他们来找耶稣寻求医治。当他们的身体被洁净之后，只有一个人回来跟耶稣说，谢谢你。耶稣说，你的信救了你。对耶稣来说，那真正的医治不是像刚刚那9个人身体得蒙洁净，那就是医治。那真实的医治是因为相信与耶稣基督之间那真实的关系而得着的恢复。
在今天景三跟我们分享的故事，我们看到的是他的生命带着一个治疗的记号，带着一次又一次手术的痕迹，可是这些不等于他生命的全部。他生命里面有一个更大的力量，远远超过不方便讲话的限制。他想说的是什么？他想说的是，上帝在他的生命里面有奇妙的工作，这就是神迹。他的生命与上帝恢复了那一个美好的关系。这个生命的恢复，不是那个身体能不能够自然重新正常的说话，或再一次回去可以吃槟榔喝酒，不是这样的一个身体，而是那生命真实与上帝的关系。亲爱的朋友，当我们一次又一次的跟上帝祷告说，主啊，我希望我的身体得着医治，可是有多少次短暂的医治，我们却又快快的错过上帝的同在。就在景三和心地的分享里，我们看到这个身体的限制依然在那里，但上帝的同在却是真真实实的在每一天。深愿上帝医治的工作，也就是使我们与他恢复关系的工作，不只是临到景三这对夫妻，也临到我们今天每一个看见他们生命故事的人。上帝透过景三的生命向我们说话，他邀请我们能够与他建立真实的关系，即便身体软弱如景三，他都能够有极大的喜乐和盼望，更何况在我们每一个健康的日子里。深愿我们在今天能够经历到耶稣基督赐给我们关系的恢复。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你知道我跟你之间隔着非常多不同的担忧、挂虑、重担、埋怨，在今天我们透过景三弟兄生命的故事，你对我们每一个人说话。深愿你挪去我与你之间所有隔绝拦阻的，好让我的心重新因为你的同在，那一个医治的关系得以恢复起来。愿你恩典的工作临到我们众人，恢复我们与你之间亲密的关系。同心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亲爱的朋友，深愿你在今天就经历到在耶稣基督里头的新生命。